国民党发言人洪孟接，中评社张嘉文社，中评社台北7月23日电，记者张嘉文年底将卸任的无党籍花莲市长傅昆萁，今天开记者会否认转战选桃园市长，支持中国国民党的桃园市长参选人陈学圣。对此，国民党发言人洪孟接表示，既然都已提出党籍候选人，就全力替党籍候选人拉台造势，绝对不会有任何变化跟二心。组发会主委李哲华也强调，提名不会再变，最强的都推出来了。傅昆萁今天在记者会中说，桃园市长选举对台湾整体发展非常重要，2020是否再次政党轮替，2018选举至为重要。北三都的选情对在也相当不乐观，如何团结胜选，如何让民进党北三都火烧连环船，结合在野力量相当重要。集中力量不是个人是否参选的问题，而桃园市选情虽然低迷，他会支持所有在野力量，击败民进党。他不惧战，但成功不必要我，呼吁所有力量支持陈学圣。对此，洪孟接表示，党中央在这次22县市态度非常明确，每个地方都是全力力挺党籍候选人，既然都已经提名，就是全力替党籍候选人拉台造势，希望11月24日能让党籍候选人全力当选。对于傅昆萁的动作，外界解读为傅施压，是为重回国民党。洪孟接表示，对于假设性的议题以及没经过证实的议题没办法做评论。媒体另外询问组发会主委李哲华，还会用民调或其他方式再选出他参选人吗？李说不会，最强的都推出来了。组发会主委李哲华，中评社张嘉文社。